人生中有2种能力至关重要，决定了你能走多远，站多高。第一种能力是提升自己的认知。认知是你看待世界、理解问题的基础，它决定了你的眼界和思维的高度。一个人如果不能不断拓宽自己的认知，就很难突破现有的局限，也无法抓住生活中稍纵即逝的机会。第二种能力是与人相处，尤其是让那些比你强大的人欣赏你、喜欢你。这不仅需要情商，还需要一种让人感到舒服的特质。换句话说，你要让自己变得有价值，同时让别人也认可你的价值。只有这样，你才能在复杂的人际关系中找到自己的位置。底层思维的陷阱。我曾经发表过一些观点，可能让很多人不舒服，尤其是那些只想安稳打工的人。我的目的很简单，就是想筛选掉那些没有上进心、不愿动脑的人。我希望留下那些有志向的人，无论是已经做老板的，还是渴望成为老板的。因为这些人还有改变命运的可能，还有救赎的希望。对于普通的打工者来说，如果你一心想着跨越阶层，实现财富自由，却把时间浪费在无意义的聚会、娱乐上，那你就是在自毁前程。尤其是有些人，天天只关心表面功夫，比如化妆打扮，却从不想着如何提升自己，赚更多的钱。他们可能今天花心思修眉毛，明天琢磨怎么整鼻子，完全没意识到这些并不能改变他们的命运。如果你现在还处于社会底层，却幻想靠外表就能一步登天，那未免太天真了。颜值或许能带来短暂的关注，但无法支撑你实现真正的阶层跃迁。真正聪明的人会把有限的时间和金钱用来试错、学习、积累经验。因为对于底层的人来说，试错的成本很高，时间更是宝贵。如果你不懂得珍惜和利用这些资源，那你这一生可能就定格在平庸了。很多人选择拿一份固定的工资，从那一刻起，他们的生命其实就已经死了，只不过要等到老了，埋进土里，才算彻底结束。这种生活就像一个无形的牢笼，日复一日，没有成长，没有突破，最终陷入恶性循环。美貌与时间的交易。我见过很多在按摩店、酒店前台工作的女性，她们长得漂亮，气质出众。这些年我四处奔波，走过不少地方，发现这些女孩甚至比一些30-40岁的女明星还要吸引人。然而她们每天却把青春和时间交给一份几千块钱的工作，一年365天，周而复始，没有任何进步。她们的美貌成了廉价的资本，最终换来的只是微薄的收入和一眼望到头的生活。如果你了解他们年轻时都做了什么，就会明白他们如今的处境并不意外。美貌或许是天生的优势，但如果不懂得利用它去争取更大的价值，那它只会随着时间流逝而贬值。男性也是一样，如果你只有一张帅气的脸，却没有学历、人脉和资源，凭什么去竞争高薪岗位？现实很残酷，机会不会因为你长得好看就主动找上门。比如去看一套价值千万的豪宅，销售会先要求验资，想进入银行后台工作，也得证明你有足够的存款。没有资本，门都进不去。这就是现实的规则。上面提到的2种能力，提升认知和与人相处，很多人穷尽一生都无法完全掌握。那些命运坎坷、壮志难酬的人，往往都有相似的轨迹。他们可能很有才华，比如能歌善舞、口才出众，甚至有人擅长赚钱，几十岁就能实现财务自由。但也有一些人看起来平平无奇，甚至像是混日子，却能成就大事。比如历史上的刘邦，他被很多人视为无赖，却最终建立了大汉王朝。他的成功秘诀是什么？不是个人才华，而是他懂得如何调动他人为自己所用。他能收服人心，让有能力的人心甘情愿为他效力，这才是能力的巅峰。我有个朋友是牛津大学的博士，现在在华为做晶片研发。他的眼睛近视严重，
一直超过1000度，手术后还失败了，现在只能靠另一只眼歪着头工作。你可能会觉得这种高科技人才的生活很值得羡慕，但实际上他的生活未必是你想要的。真正厉害的人不是自己有多强的技术，而是懂得如何调动像他这样的人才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如何让那些有能力的人为你所用呢？答案很简单，你得让这些高人感到开心，觉得跟你相处很舒服。只有这样，他们才会赏识你，提携你。如果你做不到这一点，你的才华再多，也只能埋没一辈子。高人一旦对你满意，随口一句指点，就能让你少走10年弯路，甚至直接把你推上更高的位置。普通人想要翻身，靠什么？勤劳致富，单打独斗闯出一片天。这些想法太天真了。真正的翻身之道是有人拉你一把。没有高人提携，你再努力也可能只是原地打转。而要赢得高人的青睐，最重要的是学会服务他人，全心全意为对方着想。试想一下，如果有人总是站在你的角度考虑问题，替你分忧解难，你会不会觉得这个人特别值得信任？我自己都无法抗拒这种温暖，即使我知道对方可能有目的，我也愿意被感动。这不是虚伪，而是人性使然。人生如戏，全靠演技，虚虚实实之间才能找到生存之道。当我还是个穷小子时，我特别看不起那些擅长赞美别人、为别人着想的人，觉得他们虚伪。后来我才明白，最虚伪的那个人其实是我自己。因为我嘴上喊着靠自己，心里却不愿意承认，人生的成功往往离不开他人的助力。普通人翻身的秘诀是什么？送礼，多送礼，说好话，脸皮厚到没边。这些看似俗套的手段，却能为你打开成功的大门。你可能会觉得这太离谱了，完全无法接受。但恰恰是因为你无法接受，所以你一直是个普通人。这可以用28定律来解释，世界上80%的财富总是掌握在20%的人手中。真相永远只属于少数人，而大多数人只能在迷雾中徘徊。1000年前，孔子说过反者道之动，意思是事物的运行往往与表象相反。你若细细品味，或许能悟出一些道理，但这种道只能靠你自己去领悟，我多说反而会干扰你。回到开头说的2种能力，提升认知和与人相处，这两者相辅相成，缺一不可。认知让你明白自己的处境，知道该往哪里走；与人相处的能力则为你铺平道路，让你不至于孤军奋战。底层的人，时间和资源都有限，与其把精力浪费在无意义的享乐上，不如多想想如何靠近那些能改变你命运的人。你不需要自己成为最厉害的那一个，但你必须学会让厉害的人为你所用，这才是翻身的捷径。比如，一个按摩店的漂亮女孩，如果懂得利用自己的优势去结识有资源的人，而不是满足于每天几百块的收入，她的命运可能会完全不同。同理，一个普通的年轻人，如果能放下自尊，主动去服务比自己强的人，迟早会得到回报。我们总是喜欢说我命由我不由天，但现实往往是，你得先让天，那些掌握资源和权力的人认可你，才能真正改变命运。勤奋很重要，但光靠勤奋远远不够，你需要有人为你指路，拉你一把。而要做到这一点，就得学会让人舒服，让人信任。人生的突破往往不是靠你一个人的蛮干，而是靠你如何在复杂的人际网络中找到自己的位置。命运的钥匙其实就握在那些高人的手中，你要做的就是让他们愿意把钥匙递给你。今天先分享到这里，如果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按赞订阅智慧补丁，超越自我，完善人生。